大家好，我是微仔，欢迎大家来到我的油管频道。本期呢，我给大家带来泰国必看买号终极攻略，教你如何正确买号，避坑指南，你不知道的那些内幕曝光。教程开始之前呢，首先打两个小广告，主播也要吃饭了啊。现在还有很多人这个机场节点不稳定啊，可以来买我这介绍的这3个，性价比挺高，而且非常稳定啊。还有很多小伙伴没有这个电报账号，也可以加我这个微信来购买啊。好，废话不多说，开始今天的教程。首先呢，我来跟大家聊一聊+86注册和国外号注册的优点和缺点。+86注册，如果你是用国内的手机、国内的号码注册，是会被监控的啊。因为+86的手机号，国内的话基本都是实名制的，就相当于你实名制在用电报，非常危险啊。如果你是用国内的手机，使用这个国外的账号，反而比较安全一点。当然，最安全的是你用苹果手机这种国外的手机，然后使用国外的账号，那基本是你的隐私可以完全得到保证啊。因为国内手机呢，经常就内置反诈 APP 和那个输入法也可能会这个筛选信息啊，他们是用国内输入法可以筛选信息的，还有这个内置反诈 APP，反正就是比较麻烦的。使用起来，如果你用那个国内账号去聊一些违规的事情，会被他们筛选到，就这个意思啊。国内号和国外号的区别。然后下面我再来讲一下虚拟号和实体卡号的区别啊。既然是买号啊，买号的话建议大家买虚拟号。实体卡号为啥不？这种实体卡的成品号为啥不买呢？给大家说，我已经买了好多年，卖了好多年号了啊，给大家说一下实际发生的事情。实体纯名号卖出去10个，就有1个就会被收回啊，就是卡组自己把这个贴光注销了，然后你什么也没有了，只能自认倒霉啊，因为他这个人家的手机号能收到短信，可以直接注销你的。因为他自己也要用啊，这个就是实体卡的缺点啊。虚拟卡的话就没这个，虚拟卡就是不可能被找回来，没这个忧虑啊。实体卡的话10%的找回率真的有啊，这是我多年买号的经验了。他们是怎么？我跟大家说一下这个实体卡是怎么来的吧。首先呢是机房和那些美国运营商合作呢。我们中国运营商有哪些呢？什么中国联通、中国移动、中国电信，美国也有啊。就是那些机房和他们合作，就是偷偷的注册的号。如果就是机主他也需要注册这个泰国啊，那可能他就会注销你的这个账号，他重新注册，就是这么一个风险是这样子的啊。虚拟号呢，那肯定就是机房一手的，就随便的虚拟号注册的是没什么问题的，是不会被找回的。这是第2点啊，然后我们再讲一下这个成品号，一般是有这4种啊，这个 API 和 TWD 和 Session 和 JSON 这4种这个类型啊。我说的是号商啊，不是说个人买家。个人买家的话，你给他卖给朋友，给朋友一个号，然后给他验证码，他也能登录啊。我说的是大批量的有4种类型啊 ：API、TWD、Session 和 JSON。API 的话就是像这种格式的啊。这个+1是区号，后面的是号码，这个是+1是美国啊，然后后面的是号码，然后你发了一个验证码，就是登录电报发个验证码，发送成功之后点击这个网站，这个网站就是解码网站，能看到这个验证码，然后你输入验证码就可以登录了，非常简单的操作啊。这个是 API， 还有 TWD 啊，这个就是美国账号的一个 TWD 文件啊，这个文件只要解压出来，然后解压出来啊。解压出来以后，然后把便携式的 Telegram 应用程序给拉进去就可以使用了。这个就是便携式的 Telegram，是一个压缩文件，是可以到这个 Telegram 官网下载。下载完这个便携式的这解压啊，解压到当前文件下，然后把这个 Telegram 应用程序复制啊，复制一下，拉到这个 TWD 这个目录里面，这里粘贴一下，
然后运行的话都不需要输入验证码，然后你就登录这个账号了，就是这样操作的这个 T 打底的登录啊。然后，我们再来讲一下这个 Session 和 JSON 这两个是协议文件啊，协议文件主要用来这个 Telegram 营销软件啊，群发那些营销软件的群发功能啊，然后私信群发、拉人啊什么什么的那些操作都需要这种协议号来操作的啊。这个不是普通个人买家需要知道的，就是让你们了解一下，就是这个两种类型也有啊，这就是用于这个营销软件的就行了。然后跟大家再讲一下核心的东西。Telegram 账号注册多久算稳定账号呢？告诉你正确答案，1个月以上就可以算是稳定账号，7天之内的也不是特别稳定啊，至少要注册一个月以上才能算是稳定账号。因为我卖过很多号了，7天然后7天的卖过，然后15天的，然后总结下来就是注册了这个1个月以上的比较稳定啊，基本不会被什么封禁了。当然，时间注册越久越稳定啊，1个月以上就已经相对稳定了啊。好了，这就是本期的教程，希望对大家有所帮助，感谢大家的观看啊。